我是风热咳嗽，我是风寒咳嗽，我们拥有完全相反。一旦你把我们搞混了，不仅会让孩子遭罪，还会让你白花冤枉钱。我喜欢在喉咙里搞破坏，让孩子喉咙肿痛，吞口水就像被刀割。我喜欢在鼻子里搞破坏，让孩子鼻塞、打喷嚏、流清鼻涕。遇上我，孩子会咳黄痰，痰粘稠，容易卡在喉咙里，白天咳嗽加重。遇上我呢，孩子会喉咙发痒、咳白痰，痰的质地呢是松软的，晚上咳嗽加重。我不会告诉你，想要对付我，可以用清宣止咳颗粒、川贝枇杷露、双黄连、口服液等药物疏风清热化痰止咳。我也不会告诉你，又想对付我，可以用小青龙颗粒、风寒咳嗽颗粒等药物宣肺散寒化痰止咳。